有哪些原因会让我们没有办法进入深层睡眠？这样呼吸中止，为什么有些人会这样？我们可以理解，睡眠还是有从浅到深嘛。除了你的大脑以外，你的肌肉会越来越放松。呼吸中止它的核心的原因就是你的呼吸道会塞住。你仰躺的时候，你可能脖子这边，或者是你呼吸道哪边比较狭窄，可以想象我们的呼吸道它本来是一个比较有弹性的管子，等到晚上睡觉以后，它弹性可能变得比较差了。那上面会有一些重量，因为你肌肉放松了嘛，那压下来，然后它就塞住了。比如说你刚才睡觉的时候还行，还没有被塞住，慢慢越塞住，那一旦塞住了，你的血氧浓度会下降。那血氧浓度下降会死掉啊，所以你的大脑会把你唤醒，由浅到深。可是你深的时候就会塞住，所以你还没到深的时候，大脑就会把你唤醒。那唤醒你就会再回到浅，然后浅再深，然后再唤醒。所以那一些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的，它就会几乎没有深层睡眠。在临床研究也发现啊，睡眠呼吸中止的个案，它在罹患各种慢性疾病的风险，中风、心血管疾病、糖尿病、高血压，它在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个案都会明显的上升。40岁以上男性肥胖，只要综合这3个，我们就会说，你评估一下晚上会不会打呼，会不会很大声。